但是有这么个地方。海边的城市，今天很冷。我在昏暗中开车回家，回到我们的诗。一样是肉身所在，却只能互为想象。在颠簸与平坦之外，回乡的路同样遥远。在疲惫与沉重之间，思念没有距离。那个我没去过的城市，这个你没来过的城市，人们生活的方式很不一样吧。但是有这么个地方，那里的现实无需想象，那里的每个角落和天空有我们共同的忧郁，有我们亲尝的欢愉。